来吃糖啊！哦，妈妈来吃糖了！啊，你不是妈妈，你是大黑牛，快走，快走！叫别叫，就要吃糖！你喊妈妈，快来呀！怎么还喊妈妈啦？妈妈，嘴巴给你封上！嘴巴给你粘上！现在喊不了妈妈了吧？把糖呀都给你拿走！哎，什么声音呀？哎呀，宝宝宝宝，嘴巴怎么了呀？哎呀，快告诉妈妈！啊，刚才有一个大黑牛把我的嘴巴粘上了，他还把我要送你的糖拿走了。糖给你拿走了？快快快，告诉我往哪边走了？往那边走了。往这边走了？你再等着，把糖给你追回来。嘿，别跑！来啦，宝宝，是这些糖吗？嗯，是的，是的。